珠海最美的海景房之一，单梯入库的。进门后，我们首先看到一个5.2米的高级会客厅，这边的主客厅设置简约高贵、自然为主的。我们接着往餐厅区域看一下，整一个餐厅它有7.4米长的可以容纳10人的圆桌，平餐观景，在吃着饭看着一览无际的海景，是多么舒服的一件事情啊！我们再往这边看一下，餐厅另外还配备一个3米宽的工位，整个工位都是以白式主调为主，很舒服啊。另外餐厅这里还搭配了一个超过5米的一个酒柜，拉上3、5好友看看海、品品酒，也是一种放松的方式。我们来到餐厅的后面，可以看到长达4.5米的半开放式厨房，阳光下烹饪，在烛光下晚餐了，是一个多么写意的生活。这位置可以把小吃或者饮料直接递到客厅，这个设置挺方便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边的主客厅，它有7.5米长的，面积有50平方米的一个大客厅，前面一览无际的景啊。客厅同样有个7.5米超阔绰的一线海景阳台。我们就去看一下，右手边看日月贝歌剧院，上方是美丽湾海滩，前面是广州大桥，与珠海最美的风景共处一室，把所有美景尽收眼底。整个房子它是253平方的，它的得房率是达到90%的。这里是设置成一个高级会所的装修风格，后期我会更新一个这个面积5个房间的设置风格。我们先看一下主人套间，进门这个玄关位置，整个套间它是有7.4米的长度，55平方的一个大套间。主人房前面看海，后面这里是看整片的凤凰山。主人房这里也做了一个大飘窗了，这里是一个化妆台，左边做了一个定做的衣柜，泡着浴缸发呆看着海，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放松。整个套间它的坐姿区、洗手盘还有这个淋浴区全部都用了透明式的玻璃，往外看的这个景观是很舒服的。我们去看一下这个会所的另外一个套房，进门看到这个就是干湿分离的独立卫浴。这个套房是有个6.1米的大空间，而这边就是一个独立衣柜，做了一个 L 型的衣柜，还配备了一个3米的配套阳台。我们出去看一下，这里随时随地可以看到凤凰山的美景。看一下这种天气啊，蓝天白云，让你每一天回家变成最美的享受。而且珠海刚刚出炉了空气质量全国第1，水资源是全国前30的。这样的珠海，你还能不爱上它吗？